我们要谢，就谢皇上吧，是皇上叫我们来的。皇上万岁！皇上万岁！皇上万岁！爷爷，您来看您来了。老人家，我们来看您了。啊，你说什么？老人家，我听不清。老人家。钦差大人来看您来了，您别动，别动，躺着啊。老人家，皇上命我们来救济灾民的。您看，这一袋米是皇上托我们给您捎来的。谢谢陛下，谢谢钦差大人。 一切都会好起来，啊！孩子，饿吗？饿。几天没吃东西了？我都2天没吃东西了。我都两天没吃东西了。一切都会好起来，啊！蔡大人，这是什么？啊！卑职是指，是指，今天是我带着你们来。如果你们带着我来，我能看见这些吗？卑职会带您来看的。卑职刚才也说过，现在还有一些灾民更无着落。 卑职正在想办法，形势会很快扭转过来。行了，现在呢，把手里的活都放一放。今天我们给老爷子还有孩子做顿饭，拿柴火去。拿柴火。是。蔡大人，这些灾民的粮食够吃几天的？ 回禀大人，顶多3天呐。3天，因为库里存的粮食不能再调出来了，万一怕汛期延迟。3天，这总是不够的。蔡大人，你得想办法呀。钱大人，上面拨来的钱款如杯水车薪呢，连湿地皮都不够，是要想办法。你有什么办法？取之于民，用之于民。卑职想在城内找一些富户来捐款。这个办法可行，我在兖州的时候也用过。但是你借的钱可是要还呢。啊，是啊，是啊。卑职已经把他们这些富户请来了。 哦，蔡大人，蔡大人，这位是皇帝陛下派来的钦差大臣秦大人。秦大人好。你们大家都听着，秦大人非常关心灾民的生活，刚刚到达马不停蹄来进行巡视。我们在秦大人面前没有什么可隐瞒的。蔡大人这些天实在辛苦啊。是啊，蔡大人辛苦了。 我们府衙财力有限，拿不出更多的钱救济灾民，不得已啊，只好把大家请来。我们知道府衙的意思，可是我们也很难呐。哎，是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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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我蔡玄在这里给各位大人作揖了。扶危救贫，人人有责。苏州的事情仰仗各位大人鼎力支持。我代表苏州灾区和灾民。 求助各位大人了，各位大人，你们所捐财物，府衙保证全部用于赈灾，并按期归还你们。陈大人，您看呢？本人捐2万贯，那我也捐2万贯，我捐1万5千贯吧。算了，我们认捐了，我捐1万，我们认捐了，都认捐了。好，本官代表苏州灾民。
感谢你们。看来蔡大人还是有些办法。哪里哪里，趁您在这儿，我也是狐假虎威呀。其中有一半是您的功劳，都向朝廷伸手，朝廷哪有那么多钱呢？做得多像啊！我们捐的钱啊，肯定有一半落进他们的腰包。哎，这蔡玄也是，他带着铁料还那么贪得无厌，真是世间少有啊！算了，别说了，小心让人家听见。哎，快走吧，走吧，走吧！太不像话了，真是太不像话了。秦大人，怎么了？没事，秦大人他经常腰疼，可能要过一会儿才能好。快快快坐，快休息一下啊！没事没事。秦大人，感觉如何啊？没事，坐一会儿就好。秦大人，您这是患的腰椎病吧？哎，老毛病了，也治不好。秦大人，如果您相信卑职的话，卑职在民间给您找一个良医，保证手到病除啊。谢谢蔡大人的好意，我看就不必了。这些所谓的民间良医，我也遇到不少啊，都没用。无妨试试。行，来，扶我一把。哎，慢点，走吧。明日开始，你们二位分头行动，张大人到知府衙门查看灾情的报册簿以及赈济统计册簿，王大人找各级官员谈话。我们已经有了兖州的经验，如果遇到可疑之处，切不可放过。是，秦大人放心。秦大人。哦，蔡大人。秦大人，卑职还是将大夫请来了。这位大夫在全国可以说是数一数二，家虽在昆山，但云游四方，难得一见呐。如今能把他找到，实属幸运。这位是秦大人。哦，秦大人。大夫。秦大人，蔡大人是亲自到昆山去请吴大夫，而吴大夫呢又离开了昆山，蔡大人又亲自跑到太仓，最后是在太仓将吴大夫给您请来的呀。在下的岳父也患过腰椎病，经吴大夫治疗一下，痊愈如初。秦大人，既然大夫都来了，不妨试一试。哦，那好吧。不过，我对我这个腰还是不抱希望啊。啊，行。可是此处啊，正是。吴大夫，下手轻点啊。此处呢？此处尚可以。好，秦大人，请你不要动啊。秦大人，好了，好了，秦大人，可以活动活动了。秦大人，感觉如何？嘿，感觉异常轻松啊。秦大人，从此以后十年再犯，老夫情愿受罚。这十年之外嘛，我就不敢保证了。哎呀，真是太好了，没想到苏州一行
居然把本官最苦恼的事情给解决了。秦大人，你年纪尚轻，只要平时多注意身体，十年之后也不会复发的。吴大夫，没想到你的功力是那么的深厚啊。领教了，领教了。哎，不瞒秦大人说，老夫虽治百病，唯有这腰椎之病，我是最有心得呀。